英国独立报报道，英国国防大臣加文·威廉姆森将在周一发表的重要讲话中宣布，在脱欧后英国军事新战略。新战略将宣布英国必须准备在海外采取军事行动对抗中国和俄罗斯。据独立报称，英国皇家舰队旗舰伊丽莎白女王号航空母舰将搭载两个中队最先进的 F-35B 隐身战斗机前往中国南海。这片太平洋上的争议水域展示硬实力。威廉姆森将宣布，英国未来可能不得不进行干预以对抗俄罗斯和中国等国的侵略，并指责这些国家藐视国际法，并且在重建武装力量方面正卷土重来。报道称，英国国防大臣将于周一在伦敦皇家联合军种学院 ROSI 发表演讲，称英国及其西方盟友必须准备好使用硬实力支持我们的利益，我们必须准备好展示侵略性行为的高昂代价，随时准备加强我们的韧性。威廉姆森先生的演讲讲稿中称，英国面对50年来最大的机会，在我们离开欧盟时重新定义其角色。随着世界变化如此迅速，我们有责任抓住英国脱欧带来的机遇。我们可以建立新的联盟，重燃旧联盟。最重要的是，明确表示英国是在需要时采取行动的国家，也是人们在世界上需要领导力时可以前来求助的一个国家。报道分析称，威廉姆森对硬实力的关注是英国历届政府在伊拉克和阿富汗漫长而代价高昂的战争之后，从强调运用软实力、外交、贸易和文化交流向海外传播英国影响力的转变。接近威廉姆森的消息人士强调，他完全支持使用软实力工具，但他认为还必须有在必要时部署军队的意愿。历史告诉我们，危机总是在最意想不到的时候发生。他将表示，随着不确定性的增加，我们必须做好准备，采取行动，并将其他人带到我们身边。美国海军学会新闻网站1月31日报道称，美国海军将一份建造两艘福特级航母的合同授予亨廷顿英戈尔斯公司旗下的纽波特纽斯造船公司，这是自20世纪80年代以来的第一份双航母建造合同。报道称，1月31日的这份合同价值152亿美元，涵盖 CVN-80 和 CVN-81 两艘航母余下的船舶设计和建造费用，在添置政府提供的设备后，包括电磁弹射器和先进阻拦着舰装置等系统。海军将在这两艘航母上花费约240亿美元。相比之下，如果海军分开购买这两艘航母的话，预计将花费280亿美元。国防部长办公室在2019年新年前夜签署了采购这两艘航母的协议，接着是30天的等待期。等待期之后，美海军才能正式授予合同。美海军最初认为，购买这两艘航母将总共为其节省25亿美元。但由于把这两艘航母并入一次采购，从而可以在造船厂进行更好的排序，并避免重复设计，预计省下的费用增加到了40亿美元。海军部长理查德斯潘塞1月31日晚发表声明说，今天标志着一项了不起的团队努力的成功，其目的是降低成本和使政府采购效率最大化。海军采办事务主管詹姆斯·格茨说，美海军已经发现，从福特级航母首舰福特号 CVN-78 到约翰·肯尼迪号 CVN-79 费用减少了 16%。这份合同预计将使从 CVN-79 到 CVN-81 的费用再减少 18%。编者案在西方眼中
2018年又是中国新型武器装备井喷的一年，涌现出来的不仅有代表最新技术的前沿装备，有展示综合实力的国之重器，还有维护国家安全的战略威慑平台。让我们顺着时间线，再度回味那些曾经震动全球的经验装备吧。电磁轨道炮抢先上舰。2018年年初，一组搭载神秘炮塔的中国坦克登陆舰照片在互联网迅速流传。美媒认为，出现在登陆舰上的这种特殊武器是全球首款上舰测试的电磁轨道炮。不同于传统使用化学能发射弹丸的武器，电磁轨道炮是将电磁作用力作为动力，可发射极高速的炮弹，有着巨大的潜在优势。此前，美海军只进行过电磁轨道炮原型样机的陆上发射试验，但进展缓慢。美媒感叹，虽然中国在该领域起步比美国晚，但已经抢在美国之前将这种划时代武器上舰测试。台湾媒体猜测，电磁轨道炮可能会安装在055型驱逐舰的后续型号上，射程超过200公里。东风26成军。4月26日，中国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在记者会上宣布，东风26弹道导弹经过试装试用和作战检验，具备了整建制装备部队的条件，已正式进入火箭军战斗序列。东风26导弹是中国新一代中远程弹道导弹，具备四大特点。一是具备完全自主知识产权，是中国自行研制的武器。二是战斗部合常兼备，既可遂行快速和反击任务，也可遂行常规中远程精确打击任务。三是打击目标陆海兼备，具备对陆上重要目标和海上大中型舰船精确打击能力。四是融合了多项新技术，通用化、集成化、信息化水平高，它的射程弥补了火箭军近程导弹和远程导弹之间的空白，被外界冠以关岛快递的绰号。轰20轰炸机传闻不断。5月8日，航空工业发布题为《大国起飞》的重磅宣传片，片尾出现一款疑似新型远程轰炸机的前向轮廓图，外界猜测这可能就是传闻已久的中国新型轰炸机轰20。此后央视播出的《永远的军魂》纪录片也提到新型远程战略轰炸机轰20研发取得重大进展，更加深了外界的猜想。尽管官方并未透露其他信息，但美国国家利益杂志认为，中国下一代轰炸机轰20可能是具有双重任务核打击和常规打击的机型，最大航程可达12000公里，能携带20吨的有效载荷。国产航母四度出海。5月13日，备受关注的中国首艘国产航母离开大连码头，开始第一次海试任务。随后的8月26日、10月28日和12月27日，它接连进行了后续三次海试，从设计到建造，这艘航母全部由我国自主完成，并在辽宁舰使用的经验基础上进行了多项优化。外界认为，它的频繁出海证明测试进展很顺利，中国航母的建造工艺没有出现较大问题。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评价称，这一举动是中国建设能与世界主要海上强国匹敌的海军的历史性一步。美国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的研究人员也表示，这艘航母是中国海军的重要里程碑，中国正在努力掌握全球顶级的航母技术。055型万吨级驱逐舰海试。8月24日，中国首艘055型万吨级驱逐舰首次出海试航，它被视为中国航母编队的带刀侍卫，也被美媒誉为性能亚洲顶级、世界一流的先进型号。
7月3日还曾传出两艘名55型驱逐舰罕见的同时下水的消息。专家认为，这意味着该舰的设计已经很成熟，进入批量建造、批量下水、批量西装的时代。美国兰德公司高级分析师蒂莫西·西斯表示，055型驱逐舰让中国海军第一次拥有了外吨级驱逐舰。